我是一个媒体出身的人啊，我在媒体工作到今年是年资有40年了啊。那这几年我有一个很深的感触啊，这几年我们大家都讲ESG 啊，讲永续，讲 SDGs 啊，然后讲 CSR 这些事情啊，几乎所有的企业、政府都在往这一条路上去努力的这个推动，啊，但是很惭愧的是。我始终觉得这一个如果是我们说一个大的拼图的话，我们有一块拼图一直没有补上去，我觉得就是一个媒体的一个角色，在我们的社会里面，在永续发展的这个这个目标上，媒体好像一直都不是很这块都没有做得很好。首先对相关的议题的报道其实不够深入，也不够广泛。那再来，媒体自己也很少在做这样的事情，说实在的。那因此我今天我要来跟各位报告的这个案例啊，其实是一个很也许在台湾是一个比较少见的案例。那其实也是一个实验，我们想要实验愿景工程，它原先是脱胎于联合报，从一个媒体脱胎而出的一个基金会。它怎么样从媒体脱胎而出之后，希望能够参与推动我们台湾的永续的发展，这是一个在台湾大概一个比较少见的案例。所以我今天在这边各位分享，希望我们大家一起来探讨探索这个案例。我们到现在已经做了2年多了啊。那这个案例怎么样可以在台湾修改我们做的不好的地方，然后也能够结合更多的媒体，让媒体的力量进入这个永续的领域的时候，我相信我们这个永续的事情才能够做得更好啊。那这是我的今天这个题目很长啊，但是大体上就是我想说，从过去媒体所最擅长的做报道，怎么样开始进入永续的领域，甚至采取行动。我先跟各位简单的报告一下愿景工程这个基金会啊，它是一个就是从联合报独立出来，但是现在跟联合报是完全是两个不同的法人啊。那我们的董事长就是刚才我们陈冲陈董事长，是我们的是我们董事长。2011年的时候，联合报就开始做愿景工程这个事情。当时2011年的时候，愿景工程是联合报里面的一个部门啊，他就专门来推动一些重要的公共议题，希望经过我们深入的报道，能够推动台湾的社会往更好的方向去走啊。这是最初的时候的初衷。跟各位报告，在2011年的时候，说实在，我们成立愿景工程的时候，我们完全没有想到所谓永续这两个字，没有这个概念，没有这个概念啊。那经过了10年，到了2021年的时候，我们开始觉得，这10年中我们也做了一点点事情。那我们开始会发，我们就发现 ，SDGs 这个事情或者永续这个事情，在我们的社会里面越来越重要了。那我们觉得，光靠我们一个单独的媒体，可能不足以完成这样的事情。我们就想说把愿景工程独立出来，成立一个基金会。因为成立了基金会之后，我们就可以跟社会上更多的，包括政府，包括企业，包括其他的 NPO， 大家一起合作来推动这个事情。因为媒体，我们如果是做一个媒体的一个角色，因为媒体需要有独立性啊，然后需要他这个譬如说对政府要监督，对于企业，我们也常常有时候会抱着一个比较期许比较高的态度。那我们希望说从媒体的角色独立出一个基金会之后，它可以跟各方展开更多的所谓我们今天讲 SDG number 这个 number 17一个伙伴的关系啊，从这个方面去着手。因此在2021年的时候，我们成立了一个愿景工程基金会。我们的两句话的 slogan， 为改变发声，让改变发声。这句话为改变发声，其实就还是有媒体的性质。我们要希望台湾什么事情要改变，我们要用我们的报道，用我们的内容来发出声音，然后希望一起来推动，让好的改变在台湾发生。那2011年的时候，我们独立成立一个愿景工程基金会之后，联合报系它另外单独又成立了一个叫永续工作室。永续工作室它有三件重要的事，它要关心的是永续、关怀弱势，还有监督有权利的人。这是联合报的永续工作室，这大体上是一个永续愿景工程从联合报脱离而出、脱胎而出的一个大致的一个过程。好，
从我们说为这个为改变发声啊，让改变发声这两句话可以看得到，愿景工程它给自己的一个定位是，它除了是倡议平台之外，它也具有媒体的力量，而且还有行动力的一个 NPO 的组织。接下来我要跟各位报告，愿景工程在这我们独立出来之后两年多，我们大体上和今天我们主要的我们的题目啊，跟企业合作，大体上有三种的样态。那这个三种样态可能都是过去所没有过的啊，也许就可以当做一个尝试的一个有趣的 case study。首先，我们的第一个合作的样态是我们跟企业合作，一起共同制作内容。我等一下会详细的来报告。那是我们做了一个案子，叫做解冻格陵兰。第二个样态是我们得到了企业的支持，我们一起共同采取了一些对环境友善的行动。那待会儿会介绍，我们推出了一个专案叫做闪闪发亮，我们和中国信托还有中华电信一起合作，用了循环经济的概念，我们回收宝特瓶做了一些这个伞啊，做了一些伞。第三个，我们也寻求了企业的赞助，然后支持我们去采访重大的国际活动，马上就要到了，就是这个月的30号啊，11月30号到12月12号这一段期间，这是在杜拜啊，有 COP28 的这样的一个大的活动。我们这一次我们得到了企业的赞助，我们会去COP28 采访。我们总共和联合报一起合作，我们去了六个人采访的部队。那这个六个人的采访的团队，我想是台湾大概是不会有人有这么大的规模去做的事，我们会详细的来报告或报道这个 COP28 里面发生的重要的事情啊。好，这是我们三种样态，接下来我就比较详细的来跟各位分析。好，第一个样态，我们和企业一起合作制作内容，这个题目叫解冻格陵兰。这个合作的方案是愿景工程和联合报加上我们一家很有名的这个做已经是一个台湾达到碳中和目标的一个美妆的品牌啊，欧莱德，我们三家一起合作。我们这一次总共去了11个人啊，包括愿景工程去了4位，有2位文字记者，2位摄影记者，联合报系去了2位文字记者，1位摄影记者，欧莱德他们的董事长自己带队去了，还有3位他们拍影片纪录片的团队啊。那这个事情我们后来的报道，我们在联合报做了很多天的详细的全版的报道，愿景工程的官网现在内容都还在上面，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欢迎各位去看一下。那这个总共是11个人23天啊的一个采访的行程啊。我们后来拍了一支纪录片，这支纪录片非常受到欢迎。如果各位你服务的公司、学校、团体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跟欧莱德那边来去申请，这个是免费授权的，免费授权可以来申请播放。目前我们公益的播出场次在全国各级的学校已经超过有400间的播映的场次，大小型的企业已经有超过2000间的企业申请了这个授权来播放啊。在中华航空，然后最近要上新宇航空，这个纪录片都会在飞机上来播放。而且在去年的 COP27 的时候，这支纪录片就已经到了现场，到了 27 的现场，向国际介绍我们台湾怎么样在全世界都关注的气候变迁上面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啊。现在也还有很多的国家也都在申请播映，我们马上会准备要出一本书，和欧莱德一起合作出一本书，会印刷10000本，是做公益赠送，这是不卖的书，但是会做公益赠送，主要是送到学校里头去，让我们在学校的孩子们从小就建立这个气候教育的这样的概念。好，这是我们这个第一个案子，这个是当时见报的一些情况啊，那是在网站上的一些这个报道。第二个合作的样态，我们就是和企业一起合作，做了一个案子叫做闪闪发亮啊。我们邀请了中国信托还有中华电信一起来执行这个案子。这个案子我们总共回收，我们到企业里面回收他们用过的宝特瓶啊，他们用过的宝特瓶，然后把它重新粉碎加工之后做成这个企业的爱心伞啊。这个爱心伞
除了说循环经济之外，还有两点还蛮值得跟各位介绍的。首先，它是这把伞是在台湾制造的，啊，各位都知道，在现在在台湾制造，大概成本都要高过进口的，可能要两三倍以上啊。然后现在其实台湾很多伞大概都是不是在台湾做的了。那台湾制造，我们这次就我们特别去到了。彰化那个地方的，我们去找了很多以及还有这方面手艺的妈妈们，他们自己来缝制完成的啊。还有第二个特点是，这个爱心伞你用坏了之后，你也许少了一个螺丝帽，少了一个可能脱了线，你不要把它丢掉，你可以送回来给我们，我们再送回去把它重新维修好之后，可以再延长这把伞的寿命啊。那这个可以大大的减低了这一把伞的它的一个所谓的碳的排放量啊。中华电信跟中国信托他们和我们合作之后，他们在他们所有的门市都进行了一个，他们譬如说把伞放在他们门市的门口，客户来了碰到了下雨，我没有带伞，我就在门口可以拿出这把伞来，我在中华电信借的伞，欢迎你在其他的地方，中国信托或者中华电信其他的门市，任何一个地方你都可以在那边还，甲地借乙地还啊。当然我们其实也有一点小小担心，很多人会借了不还，因为那个伞做得很漂亮而且很坚韧啊。不过到目前为止目前状况还不错，我们的公民素质还是蛮好的啊。那然后当然对企业来说，他把这个伞一打开，里面他有他的企业的 logo， 还有一些相关的讯息啊。那这个是一个也是很好的一个环境教育跟企业的一个行动广告啊，这是我们和这个中华电信跟中国信托两家企业一起合作的哈。我们主要是希望推广循环跟共享的概念。这个闪闪发亮的案子，愿景工程它扮演的像是一个平台的角色。我们的左边是很多的，我们这次邀请了17个相关的 NPO 的组织，就是我们民间的组织，请他们进来提供。我们一般的使用者重要的环保跟永续的相关的知识，我们做了很多的一些 QA 的一些问答啊，在我们的官网上，由他们这17家的组织和我们一起合作来做这个事情。这边是 NPO 的组织，右边这个地方就是中华电信跟中国信托，有600个门市，6000只伞，甲地借乙地还啊。然后他们的员工，我们也到他们两家企业的这个公司里面去进行环境的教育，跟他们员工一起分享这个循环经济的概念。那他们很多的客户也都会知道这样的事情，所以它的影响的这个辐射出去的圈圈是很大的哈。啊，这是我们在闪闪发亮这个案子的这个执行的大致的一个情况哈。啊，这是当时的报道。这边简单再自我做个广告。这是今年在几月6月底的时候有个国际新闻年会，这是在台湾所举办，全世界媒体都来，是台湾最大的一次的一个国际新闻的年会啊。那我在上面做一个简单的报告，然后我当场秀出两把伞啊，这两把伞是就是我们这次用的这个循环的爱心伞。那这个我的演讲报告完之后，那个日本的朝日新闻就把他跑过来问我说，你们这个伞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他们有考虑说是不是他们要送给他们的订户，用同样的概念，循环经济的概念啊。好，第三个样态，我们就是寻求企业的赞助。在马上就要召开的这个 COP28 的这个大型的活动，我们得到了一家金控公司给我们的支持啊。那我这边也跟各位简单报告一下，因为我刚刚一开始跟各位说我长期在媒体工作，说实在的，5、6年前的时候，我想台湾绝大多数人是没有听过 COP 这两个字的啊，然后COP 这样的一个词语的啊。那其实台湾参与 COP 的活动的企业机关或者团体有很多人10几年前就去了，就已经开始参与了，但是台湾对这个事情非常非常的陌生，绝大多数人是不知道的。那我们愿景工程在COP26 也就是2年前的时候，我们第一次派了我们的记者去那边采访。 26,27 到今年 28， 我们连续3年我们都派我们的记者去采访。
那这次的采访，我们是采取一个三方合作的关系。好，愿景工程邀请联合报，再加上这一家金控公司，这个抱歉，这家金控公司我目前不方便跟各位报告，因为他们非常非常低调，而且他们是觉得说，他们一直相信说，做好的事情、重要的事情是不需要告诉人家的啊，所以他们非常非常低调。不过过几天大家还是会知道的，因为我们在我们的报道上面的时候，势必一定要跟各位做一个揭露啊，这我觉得也是一个负责任，我们告诉他是谁跟我们合作，这是个必要的揭露啊。那我们三方的合作，我们就是采取一个是共同倡议的一个角色。这次我们派出了六个人的采访团，愿景工程有三个记者，联合报有三个记者。那在会期里面差不多两个礼拜的时候，我们会全会期的采访，我们黄总经理啊，这个他也会到现场去啊，那我们到时候也要跟他这个听他很多的高见，他是这方面的台湾的一个永续的领袖啊。然后媒体在这里面扮演一个角色，就是把很艰涩很难懂的专业术语让他做转译的工作，使得我们一般的人能够看得懂。这些年呢、啊，我是一个刚刚进入这个领域的一个门外汉，那我就很努力的再去追赶这些知识，里面的知识日新月异，然后各种各样的术语、各种各样的概念、科学的概念不断的出现，我觉得是一般的读者要追上这个东西，其实是很辛苦的哈。那我想媒体有一个角色，就必须在这里面扮演一个转译者或者一个桥梁者的角色啊，让这些困难的、艰涩的概念。把它转移从浅显易懂的表达方式，让一般的人看得懂。我们有这样的一个信念，当台湾绝大多数的人开始对于环境、对于气候、对于永续这些概念的认知越来越提高的时候，也就是说我们的 public awareness， 我们的公众认知如果提高的时候，我们才有可能推动我们台湾整个社会快速的向永续或者向净零的目标去发展啊，否则一般人不知道，他不会去要求企业，也不会去要求政府，他甚至也不会在乎哪个候选人对这个事情重视不重视，我要不要把这一张选票投给他啊？所以我们觉得我们扮演这样的一个角色。哎呀，糟糕，我们这同事们没有把它删干净，这边不小心出现，抱歉，这个这家金控公司，我还是讲这家金控公司哈。我们跟他在谈合作的时候，我们跟他提出一个要求，我说，因为我们中间有联合报，那愿景工程也有媒体的特质，我说我们希望你完全不要干预我们的新闻的独立的采访、编辑跟处理啊，然后确保我们新闻独立性。他非常非常的大度慷慨的说没有问题，他。这些内容的制作完全让我们独立的制作，只是我们完成了我们的作品之后，我们跟他有一个约定，我们会提供给他我们所报道的内容、照片、影片，提供给他，他会拿去做他的企业的运用啊，但是他不会完全不干预我们的这个独立的报道。这个经验呢，我觉得也是我们在做这个尝试里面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各位都知道，现在有很多的媒体在做所谓的自入性行销，对不对啊？自入性行销，企业甚至是政府拿了钱给媒体，然后我要这个说难听的就是买你多少的版面，买你什么样的内容啊，那我们不希望我们这样的事情在我们这个组织里面出现啊，所以能够确保新闻的独立性。今年的我们从去年的20今年28，我们除了跟联合报一起去采访之外，我们也得到了其他媒体的支持啊，这里面有 TVBS， 今年他们继续要跟我们做他们要跟我们合作，将我们的同事会在 COP 的会场里面直接接受他们的连线采访，跟台湾的这个观众们报告目前 COP 的会议有什么重要的进展，对台湾有什么样的影响。为什么要去参加 COP？ 我们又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但是COP 的会议所做成的决定我们都必须受到拘束啊，我们如果不照着这个去做，我们台湾甚至就讲说会失去我们的贸易的市场啊，会被其他国家被甚至有某种程度的制裁啊。好，我们跟 TVBS 的合作啊，那然后还有金周刊，我们也跟他合作，这是去年今年我们连续第二年的合作。
到时候也请各位持续在这些媒体上面给我们支持。好，这是我们愿景工程的大概的一些想法。我们希望和众人，我们自己成为一个平台，然后来这个来促成这个社会的改变，对众人都好。我们希望促成改变是观念上的改变，还有法令跟政策上面的改变啊，这是媒体的一个重要的特质。愿景工程希望成为这样的一个平台，结合民间的企业，还有政府的机关、NPO 组织、学术单位，加上跨媒体的结盟啊。那最后，愿景工程，我一开始讲说，我们是要做为改变发声的事情，然后让改变发生。愿景工程只是在这里面是一个刚刚开始两年多的一个，还是一个小 baby， 我们还在做很多很多新的尝试。但是我们觉得这个尝试是有价值的，不管是成功的或者是失败的案例，我觉得对于台湾的媒体或者跟企业的合作，都会是一个可以参考的样态啊。那我们也会在以后的这个岁月中，我们持续坚定地往永续的目标去走，我们尽媒体的责任，然后也希望跟更多的企业一起合作，让台湾变成一个更好的地方，更永续的一个地方。谢谢大家，谢谢。非常谢谢罗国军执行长。